人们分了4个等级，第1个等级是婆罗门，但是我们刚刚看到了婆罗门的话，他们就是掌握了神的语言，他们可以跟神沟通。就是打仗的时候就是千军覆没，从来无去所以守伫这个所在。那个就经过几个朝代嘛，说清朝又日本嘛，后来又中华民国嘛，人家都忘光了。1岁的达赖喇嘛近况如何？在很多世人心中，他是智慧跟慈悲的化身；或在中共官方眼中，他只是一名头号公敌。甚至不惜在国际间透过围堵来限制他的言论跟行动。不过，美国的自由派媒体对达赖甚有好感，而达赖很乐于上他们的节目来宣扬自己的理念跟信仰。最近，他又参加了这么一个谈话节目，同时很幽默地提到他在蒙古曾经教导当地民众利用马奶来戒除酒瘾，这真是很厉害。当然，他也严肃地谈到了一些话题。我们看看达赖最近的访问。基童开口的第1个问题就是问了这工厂之前是不是有出事情。你讲，甲目者讲有啦，就开工的时阵吼，这调模啊，无注意去断死只狗啊，哦，目者讲，我就掠讲啊，讲哈，你甲人命当作狗命，3个拢我随跪落啦。这就是这个小的鼓吗？头上都有一个环儿，这样就会挂在但是不可以吗？他第一个放了上传这个视频。